从情感戏上来说，应该是，近几年应该是最好的，演的再好也不如真情，也不如真情。遗憾肯定有，然后我也觉得，怎么说呢？那个时候，因为受到了过度的关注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也作为这个当时作为这个男友来说呢，我觉得我也是缺乏这个一些担当吧，也没有好好的保护他，所以呢，的确是挺遗憾。但是现在也没有说大家想象的这么尴尬了，也经常会联系，关系还不错，就变成好朋友一点。对，就虽然没有在一起，就情感没有延续，但是就还是好朋友吧。我觉得你当时那个女朋友真的很了不起，真的很牛，从一个女性角度她真的很棒。我指他后来的做法，是，尤其最近他的一些说法，我觉得他真的很不错。我觉得你碰到的人都是很靠谱的，你让一个靠谱的人错过了，我说句让你今天晚上睡不着的话。他是。他真的是很好，现在永远是最好的时候，如果你明白我在说什么的话。哎呀，来，